敢不敢养小亮老师科普的尼罗河魔鬼鱼，看看是不是真那么凶？没问题，买了。尼罗河魔鬼鱼又称水中变压钳，是很多鱼友心中咬合力最强的鱼。它还有个霸气侧漏的商品名——反天刀。但是它的学名几乎未被人提起，因为它的学名叫做裸臀鱼，也就是光屁股鱼嘛，太猥琐了，没有商家提这玩意儿。看到这儿可能就有朋友要问了，那我这个刚原住民那个食人鱼哪去了呢？送朋友了，因为有好几个食人鱼的品种入保了，我怕这个早晚也得入，完了就不敢养了，我就。我养宠物就是有这种杯弓蛇影的谨慎精神，大家别介意啊。来吧，这条鱼看看它到底凶不凶？这里面的好像有点贵，喂不起。真男人直接就狩猎，媳妇新给买的钓箱不用不白瞎了吗？就像这种公园的小河沟，钓个巴掌大的鲫鱼，那简直不要太好像小了点，这就是一口吞的量啊！要想达到视频里这种一口两断的效果，最起码得是个2两的鲫鱼才行。这个船这个差不多俩小的，没事啊。凭借哥们精湛的钓鱼技术，我就不信2两的鲫鱼我能偷不着啊！7个点，用了1包饵，上了200多个小鲫鱼崽子。看来只能去100%有鱼货的圣地了。老板，这大泥鳅咋卖？1斤15啊，一条能卖不？老板看我长得太帅了，直接送我2条。走你！接下来让我们欣赏反天刀的猎杀时刻。来，录视频的能不能别扒拉我？那手腕哪放的？反天刀这种鱼，其实我一直都非常的想养。你再扒拉我跟我的手机支架，我就把你扔里头，比给反天刀啊！第2条也扔里，因为梭哈是一种智慧。这回活性就被完全调动起来了吗？反天刀又被称为笑脸杀手，配合其凶残的性格，在接近猎物的时候就会有这种氛围。攻了2点，一会儿不要。他纯是笑呵的尾行啊！就泥鳅不动了，他都得把人家捅过去来，再享受追逐的乐趣，甚至有这个独特的这个游泳技能，他都挂倒档去追。小鲫鱼我再试一下子，我就不信了，他就能这么猥琐？我就不信你这回还能只追不咬，我就没见过你这么轴的鱼和你这么轴的猫。他攻2点，你咬我2点。咬了！准备啊！跟视频里一样，摆头准备咬断。能一口吞下的绝不咬断，需要咬断的只追不咬。鉴定完毕啊！别的反天刀凶不凶我不知道，但目前就我这条不凶，但是贼猥琐。然后还有这猫是真贱，你刀不抠我脚后跟呀！